收复台湾的工具箱中再添利器，放开台湾居民申请大陆的身份证。这期节目我们来说说这个事儿。有报道说呢，大陆正在给台湾人士发放大陆居民的身份证，允许他们申请银行账户和大陆手机号码，这被称为三证同办。有不少的台湾居民呢已经获得了大陆的身份证。台独分子对此反应是极其强烈赖清德在元旦的讲话里是深表忧虑是希望公民呢不要为了短期的利益就做出可能会影响长远发展的决定。有媒体认为呢，大陆允许台胞申领身份证，这是推动两岸融合的顶级阳谋。我认为这应该是大陆收复台湾的工具箱中非常好用、效果非常好的一种工具。在此之前，台湾居民到大陆来凭借的是往来内地的通行证。这个证件的存在意味着我们中央政府承认台湾当局对台湾民众的行政管辖权，这也是一国两制政策的一个重要的体现。在香港和澳门，中央政府也是承认特区政府对本地居民行政管辖权的。如果按照一国两制的框架统一之后的台湾特区政府是一个合法的地方政府，那是有权利发放居民的身份证件，执行日常的民事和行政管辖权。那现在的问题是，民进党台独当局不承认一个中国，拒绝一国两制，那他们就自己把自己放在了一个非法政权的位置上。那就正像我们中国原驻法大使卢沙野所说的那样，这就是一个叛乱政权。中央政府不能承认一个叛乱政权对台湾的老百姓有民事管辖权的，否则那不就成了变相的认可台湾独立了吗？因此大陆有必要采取手段了。台湾人民也是中国人，台独当局要想把他们的这个身份抹杀掉，这是不能接受的。向台湾普通居民发放大陆身份证就是一种行之有效的手段。所有接受中国身份证的台湾人就自动表明自己是中国人，对持有这种身份的台湾居民，大陆也有了合法的依据来对他们进行保护。相应的银行账号和大陆的手机号码也是与这个身份实名绑定在一起的。可能会有人担心向台湾人发放大陆居民身份证会带来问题。首先，这些拿了大陆身份证的台湾居民到底有多少是真心承认一个中国的呢？有多少人是脚踏两条船的呢？另外，那些真心拥护祖国统一的台湾居民拿到了大陆发的身份证之后，再回到台湾岛上，会不会遭到台独政权的迫害？那前一种人呢，我们认为是不可避免的，也很难杜绝。但是只要他们懂得迎合历史大潮流，让他们抓这样的一个机会也不是不可以。毕竟呢，在台独当局几十年的毒化教育之后，台湾民众当中有那么一些人能够认识到两岸的力量对比，这已经算是觉悟不错的了。对第二类，那我们就应该采取切实的手段予以有效的保护，坚决打击对他们进行迫害的那些幕后势力和黑手。台独当局只要敢迫害统派，我们就要严惩独派。我们看一看谁的强力手段能够发挥更大的作用。最近呢，台独势力迫害高安国将军的事例必须引起我们大陆的重视，我们必须介入。到目前为止呢，已经有为数不少的台湾居民在大陆就业定居，大陆对他们的管理已经和大陆居民没什么区别了。根据一些台湾人士的说法，拿到了大陆身份证的台湾居民呢，已经超过了20万人，而台独当局呢，也没有什么办法对他们进行实质性的迫害。台独当局颁布法令，谁敢申请大陆身份证，立刻吊销台湾户口。但是大陆是不会把数据库跟台独当局共享的，即使他们用黑客的手段获得了一些数据，也无法作为法律的依据。所以赖清德不得不跳出来吓唬台湾民众，说大陆现在被国际社会孤立，拿了大陆的身份证呢也没有用等等。台湾现在在全球只剩下13个所谓的邦交国，不知道是谁真的被国际社会孤立。应该说呢，大陆的这一招是极其高明的。一方面控制大陆的民众入台消费，终止惠台政策，以制约台独当局的财政收益；另一方面呢，鼓励台湾民众来大陆办身份证、存款、消费，充分享受一个中国人应该有的福利待遇，同时还能有效地分化台独阵营。当然了，随着大陆对台军事和行政执法活动的日益强化，台独分子的威胁和恐吓作用也越来越小。如今呢，大陆海警正在逐步的夺取台湾海峡乃至台湾以东洋面上的行政执法权。
台独政权的日子是一天比一天难熬了。在这样的情况下，台独当局还想证明大陆管不着自己，那就与客观现实越来越远了。好，这句话就评论到这里。